大家好，我是摩克斯。今天玩的仗剑少女啊，然后今天要跟他介绍的当然是他的手速了。那这个游戏的手速指数奖励呢，就是会送你轻型的航空母舰突袭者序号。那这边还有他的一个礼包，所以手速指数奖励就是这一个序号的兑换教学。那我们点商店这边呢，你可以选择配音啦。那这边你可以下载一下。然后这边呢，就是它的序号礼包的兑换教学啦。好，所以你点设定这边，下面这边有一个礼包需要的兑换教学。好，再来，今天我们会先把主界面介绍完哦。它商城里面的东西给大家参考一下。那在活动的部分哦，那主要就是战利品、动物奖励，所以周期算是整理的蛮干净的哦。这个界面这个配置，那这边就所谓的建造教学了。这边你可以选择自己要的这个建造，这边你可以选择你要的这个星级，可以建造一下。然后这边可以解体、开发跟废弃。再来，我们这边有一个改造，那帮你强化改造跟技能三种。那这边是图鉴的部分了，你可以看一下战绩哦，船舰的图鉴。所以这游戏指的这个妹子也是非常多的哦。那还有，靠背，别这样，现在也没有好友是不是？啊，这边可以牧场，好好哦，所以我们可以在里面管理我们的妹子，这样，靠，超猛的，呵呵，然后就有指挥手，真的超棒的。然后他这边呢，就是这边，你可以看一下新服的活动。光算整理的非常的干净，那这边它的信箱全部领取哦，好爽！这边设定，非常棒哦，整体而言算是非常好玩。那我们点任务这边可以再去解一下限时奖。那这边就是船坞，战舰的地方了。好，那我们主要就继续出征就没问题了。那你看这边是第一章、第二章。我这边你看一下演习，然后远征，远征其实就可以派兵进去啊，然后因为今天我们的角色都在修理中，所以我们今天没办法做一个演示，烦死了！为什么他们在修理啊？哦，靠北，我们有其他只，对不对？这期真的很好玩哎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这边可以直接快速编队，然后，因为我不是快速编队了吗？哦，反正也是可以选三只啊。那这边就是从早上打到天亮。哼，战斗结果，爽欸！那我们这样角色可以升级了，所以老实说算是非常耐玩哦。那角色死掉再去修理就好了。好，开始战斗。就是那么好玩。好。哦，这边还可以解锁新的战舰呢，太爽了吧！可以说新冒险也可以取得新战舰啊。哇，真的是好好玩哦！那你可以继续探索下去哦。
一直试试哪边呢、啊？哎、欸，靠边，我们看一下。好吧，就帮我点个熊，也可以点个米刀，拜拜。